到了北京以后，注册公司是那个成功了，我们可以合法的生成了，但是没钱了，刚才又谈到资金问题，又像那个一瓶乳洗到300块钱那个水平了，只有300块钱的水平，好不容易军转民销售这个产品赚了很多钱，现在又没钱了，这又如何解决我们的资金问题？第二次碰见这个问题，如何解决的？我就是因为在北京以后，可能视野广阔一些了，知道的情况多一些，对国务院的经济政策、党中央的经济政策了解的多一些了，我就有机会学习到一个文件，就是六部委委的一个联合文件。当时为什么要出这个文件呢？就是我们国家的那个农村的这个承包到户以后，大量的劳动解放出来了，这部分劳动力就发展起了现在，当时就是我们国家的基础，当时叫社队企业，就是人民公社那个大队的农民办的企业，社队企业就发展起了一个社队企业来了。社队企业呢，他们造什么产品呢？就把城市这个国有企业的一些工程师、技工叫星期六工程师。星期六当时已经休息2天了，就请去指导他们生产什么东西。星期天指导，星期六1天，星期天1天半天，星期天下午就赶回城里边，等待星期一在原来单位上班。当时还闹了很大一场事儿嘛，就是把人抓起来了，首钢一批人抓起来了。我有朋友叫李维仪，他们当首钢的还有一群律师为这个事儿打抱不平，最后国家取消了那个判决嘛，把这个判决取消了，被抓的工程师给放了，就星期六工程师。但是呢，发展起来了，社队企业就是农村乡镇企业就这样发展起来的。但是呢，乡镇企业的确当时质量很差，又急于使他们生产的东西呢，质量比国有企业、比国外企业当时质量差很远，的确。但是他聊胜于无啊，他就总是个家用电器啊，电视机也好，人一直晃的电视机，冰箱智能就很成问题，或者有或者没有，就是那样。大家所以就渴望买到原装的外国产的家用电器。但是如果有一台原装的国外的家用电器，就不但证明你家庭的富有，而且证明你的身份。因为当时只有一个地方卖原装的外国家用电器，就只有北京友谊商店，就建国门那儿，现在还在。这你出了国了回来，证明你回来了以后，就要买一台家用电器，还华侨券，华侨回来了，他的票据可以买，就国外才买。但我怎么想去把国外的这个家用电器如何大规模的进口来卖，把这个问题解决好，那我就极大市场，那不愁卖不出去。如何解决这个问题？可是文件也文件是不能够不遵守的，它具有法律效力啊。就是刚才的文件，6部委委的文件，严禁进口家用电器。它有一个附件2第7条有个规定，我看到文件有个规定，就是说什么叫冰箱有定义，什么叫冰箱？因为你不能够一律禁止进口家用电器。如果冷冻机械一律进口，那我们国家也没办法了。但如何学习外国的先进技术呢？所以冷冻机械同意进口，家用冰箱不同意进口。好，什么叫冷冻机械？什么叫冰箱？就界定在那儿。所以说它这个文件有2个附件，附件2第7条就是界定什么叫冰箱，什么叫冷冻机械。就容积，这个冰箱的容积是360立升属于冷冻机械，少1立升359立升就属于冰箱，360立升306立升就属于冷冻机械，它不属于冰箱。但是少1立升，容积少1立升，就359立升就是冰箱，那就绝对不容许进口。好，
于是我找一个，现在就叫红二代，一个领导同志的子女，我当时没能力啊，我请他帮忙，我没有护照，出不了境啊，请他去南韩，帮我向南韩精心那全是最好的冰箱，就现在市场还有人卖的，3开门的，当时中国的冰箱很小，160立升的，就是180立升的，专门做360立升的，3个门，360立升，它属于冰箱，属于冷冻机械范围，而不属于那个冰箱范围。它不是一个限制范围，359就属于冰箱了，那就绝对不允许。360立升就是属于冷冻机械了，是鼓励进口的。我向南韩订购，他也不管你冰箱和冷冻机械，就是多大的，就360立升的。根据中国的法律，它是属于鼓励进口的。为什么叫鼓励进口呢？税收都低得多。机械进口。机械设备进口是关税，当时是如果说是机械进口，那就25%是机械进口。我进口的机械是冷冻机械，360立升的，我订了1万台，一下子订了1万台，又不交钱，我钱是怎么来的呢？又是钱的问题，资金的问题。我去索付南方银行、建设银行南方分行，当时能够买到一台冰箱，进口冰箱，那就是莫大的荣誉。我这个行长姓杨，我杨行长商量，我说我帮你职工，他就没这个职工，南方一个小地方，一个地级市，一个建设银行几十名职工，我说帮你买20台国外的产的原装冰箱，我给你买，帮你买，他认为可以做生意，要赚多少钱？我说1分钱不赚，我们好朋友帮忙。他就可以去奖赏你职工啊，给你职工买那个但是金贵的不得了的，国外产的世界上最好的冰箱，一个人才表现好的职工给他让他买1台，等于搞个指标一样，等于友谊3年才能卖的东西，给他搞个指标一样。他说你凭什么你要找我帮忙呢？我说你帮个忙，你就拿你的支票去提冰箱。当时开信用证嘛，开信用证以后，货到以后就补齐了信用证的当时信用证我记得15%是20%，我抽了5万块钱开除那个20台冰箱的那个信用证，剩余一部分还差5万多块钱，我记得。我说你开5万多块钱支票去提冰箱，其实你的不是我的，你提冰箱是你的，那钱原先的钱是要借的。我全部是我就是你全买的，从我这儿买的这冰箱，我1分钱不赚卖给你，帮我个忙，在我这个办公室，你把那20台冰箱放1个月，停放1个月，摆一摆，放1个月，你等于是晚到货嘛，就无外乎就是我借用你1个月摆在那儿1个月，好，于是他当然很高兴啊，他拿上的支票在他手上，去深圳的海关提货，就补齐全部，把提货回来。运到北京，就摆在我们那个地下室。当时办公室是个地下室呢，在马连道附近有这么一个地下室，摆在那儿。好，于是就发函，当时还不知道有商店，就请全国的一些供销社的那些商店，全国到处供销社有商店嘛，我们制造这个系统，发很多信，我们有原装进口的冰箱，大家来购买。大家根本当时笑话，怎么可能呢？你就跑来，还有一些将信将疑，说发了疯了，有没有要钱？就跑来看有这个东西没有？的确有，摆一排20台，就这样的冰箱，你们要不要？那谁不要呢？谁都要。